真的吗？Strandtas? Welcher? Du stehst zu gerade, die Beine ein bisschen so.今天晚上是那个龙虾节，就是龙虾晚餐，然后我们订了一个位子，然后我们就是面朝着大海这样子，这是我们的桌子。那么我们现在刚刚点了酒，等一下龙虾就会来。老公，入境。我也在这儿。然后感觉他们的服务人员就是。他们的服务态度都特别好，然后它这个龙虾节，它的那个菜单是已经确定了，有前菜、汤、主菜和一个甜点，总共4道这样子。然后那酒已经来了。The Plaza de Mer Chardonnay from South Africa. Wow. That's special. It's quite different from the European Chardonnay from France. Chardonnay may have a little bit. This one, I'm pretty much sure you will enjoy it because it's a little bit fruity also, not that dry also, and with the lobster, it will go really well down. Thank you. Really good. Not too dry. Not too dry. Thank you. ，You've got lettuce, fresh cream inside of it. You've got pomegranate caviar here and mango sauce dressing down here. Excellent. Looks really good. Perfect. Light, very easy. 这是一整块的 lobster。大。快点！我看上面看到说这么大。这个酥皮就好像是我们炸的那种馄饨皮，然后里面刚一大块的龙虾，然后这边有一点奶油，奶油有点酸酸的。好碰，准备。Enjoy your meal. Thank you. 哇，太好喝了！我也觉得，很鲜。我看看。我觉得我不能当美食博主，因为我不会，我吃到好吃的东西就不会评论，然后就说就好吃好吃。现在主菜上来了一整颗龙虾尾，看起来好爽啊！好想一口就把它吃掉，就是这样。
肉特别特别的鲜，然后特别软，就完全不干，然后特别入味儿。怎么样？好不好吃？好吃。给你们看，海滨，怎么样？你们看这个番茄太好吃了。番茄好吃。这做的真不错，很难得把这么一大块的龙虾做的，就是非常的鲜嫩多汁的感觉，完全不干，我觉得还挺难得的。可能是先煮好，然后烤了一下，因为上面有一点焦黄的部分。我还享受我的人生了，同志们，感觉人生圆满了。我超爱吃海鲜的，对于一个海鲜爱好者来说，简直太美好了，真的。对，现在。Eine richtige Süßigkeit. Weißt du noch, was das ist? Heute Abend 我们来休息一下。现在我们也吃午饭了，已经下午4点了，然后没有想到这么晚。哎呀，不行，我戴着眼镜看不清，太亮了。点的是一个米饭，上面铺的一层那个蛋，然后下面是海鲜，哇，有海鲜，有虾，哇塞，我感觉我可以不用吃晚饭了。是这样，开动，我尝一口。就是我们亚洲人的口味。好吃。我看它里面还有那个肠，就是肉肠，然后还有蔬菜，然后和虾这样子，不错。这个香肠还蛮好吃的。今天晚上我们来吃泰国餐，酒店里面有一个泰餐厅，要提前预定的。好了，吃泰饭。泰饭。现在有一个前菜，它给你送了一道这样子的小小的前菜。是fadas？啊？叫fadas？ chicken？ 那里面是鸡肉，不知道，还挺奇怪，但是还挺好吃的。然后配这种甜酸酱。你能吃吗？有点酸，然后加了椰奶，然后一股难以形容的味道。
现在我们拿到了2，它端上来是一份这样子的肉，还有一份米饭，然后要把它混合在盘子里，自己混合。这里面有那个腰果，然后辣椒、香菇，是那种甜椒，然后鸡肉馅。冰了，这个是好吃的。不过我刚刚吃到一块生姜，我要吐了，我真的无法吃生姜。但是味道是好吃的，有一点点辣。好不好吃啊，马丁？这什么呀？这什么？香草冰淇淋。Was für ein Geschmack ist das?